里就是新首钢大桥和滑雪大跳台的最佳观赏点。新建成的北京冬奥公园融合冬奥、西山永定河等多种元素，打造出京西城市建设新地标。北京冬奥公园在设计中体现了浓厚的冬奥元素，有层层叠落的莲花逐水景观，接近大自然的滨水观景平台，宽敞专业的塑砖跑道，让这里成为传播冬奥文化的历史走廊。秋季硕果累累，很多树叶已经变红，赶紧来拍照打卡。